The 2008 Wenchuan earthquake devastated China, leaving 88,000 people dead or missing, nearly 400,000 injured, and millions of homes reduced to rubble. And each year, when those painful memories resurface online, we also question, how are survivors in remote villages coping in the aftermath? Back then, the government launched a sweeping reconstruction drive, rebuilding homes, schools, and entire towns. Each affected household was promised a 20,000 RMB subsidy, with additional support to follow. While some regions received generous aid, those less visibly affected received less attention. Ms. Wang, 35, lives in a remote village in Ya'an. She lived through both the 2008 Wenchuan and the 2013 Lushan earthquake. This is her story. 我们的房子裂了，但是当时过来检查了，就是说如果要重建的话，自己要出钱嘛。但是家里面当时要上学，就没那么多钱，没有修，就是一直住的是之前的房子，那房梁裂了，灯裂了。直到雨季的话，那个漏雨又比较严重，因为现在长大就出门打工嘛，就是我和我妹妹的房间嘛，床都生蘑菇了。之前就是弄一点水泥补一下，直到去年，实在漏的有点严重了，以后在房顶上加了一个雨棚，这样子稍微好一些。其实还挺危险的，如果埋一个严重一点就地震，它就垮掉的。郑州那边死一个人才5000块钱，你家如果没有死人的话，那就不会给你补助呀。给你的选择就是之间我愿意拆了重修，就补助你。你觉得你家问题不大，你就不修。但是那个补助的款项根本都不能支撑我们重新修一个房子，那也就用了1-2万。然后如果不严重的，你修修补补啊那些，好像都没什么钱。反正我们这边村上没有一家是得到的。当时好像是在下面去修房子，如果你要去修，就抽签，抽签以后，抽到哪些地方，然后你付钱去修，10几20、30户吧。真的是好多村在修在一个地方，修在街上，就是一个很小的那种，但是是一个空房子，就是8万左右。你们有去抽签过吗？我没有，如果我那时候家里的有小孩要上学，房就没钱。因为家里面本来都是农民，我们这边都是农民，都没有什么收入，就是以前要么就是在外面去打工，要么就在家里务农。一般的是爸爸在外面去打工，还不是所有人都能出去打工的，好多还2个都在家里务农的那种，基本上只能维持小孩上学。我们当时的学费还欠费的，要欠到要考试了才能把学费凑够。他米了3道泡面，1斤米，然后100罐面，1件衣服，我们将近1礼拜。因为他房子也没塌，因为他来这吧，我们还是有时候还是会把屋里的东西拿回来，然后自己在那个，因为我们是农村嘛，可以搭一个帐篷。每个人像是发的帐篷啊。假如发现自己在屋口搭了饭呢？都是自己拿那个木头。自己搭一个简易的帐篷。对，因为我们是农村的，城里的可能会发白。这种信息还是比较闭塞，就根本就没有接收到说会有捐款这种。这些也会问过，也上报嘛。后面两岸地震的时候，我当时已经在上班，在厂部上班，但是是在政府去开了那个证明，就是房屋受损的证明。我们单位给我们捐了2万多。但是这边地方政府1分都没有拨，我们当时还在那里问呢，就说都没有。其实当时是很多援助的，全国都在捐款。我们当时知道都在捐款，就是到处都在是什么灾后重建。我们一直觉得是不是别人的地方比我们这里要更严重，钱都在那边去。就当时听了就只觉得只要人健康，一个人平安就行，也没有想过更多救援的那些资金啊怎么样，我们都觉得如果能帮助那些更严重的我们都觉得没关系。然后呢就觉得好像都不是这样子的，其实还挺失望的，因为骗钱根本都不会落实到下面。我们这边很多人当时也都在说，现在钱这么多钱捐下来，我
肯定会有猫腻吧，就是肯定会有一些那种贪污，那就你就算知道贪污，你也不知道谁贪污，你也无处去说。其实作为平民百姓是最没有门路的。我觉得以后政府还是不要捐钱了，直接捐物资比较好一点。这个东西我们就算发表了意见也没有什么用，只是如果以后遇到这种情况的话，大家就多捐一些物资吧，或者自己亲自去送。我们还是会去做慈善，也会去帮助需要帮助的人，就是也不大去相信谁吧，就尽量自己如果能亲身去帮助的话，就亲身去帮助他。您真的很善良。也没有了，只是事情都过去了，反正健康就好，也不想那么多。This is a personal account of Ms. Wang, the only person who responded yes out of over 50 we reached out to. Her home was one of more than 500,000 damaged in Ya'an in the 2008 earthquake, and among 155,800 rural homes affected there again in 2013. If the disaster taught us anything, it's that prevention is better than cure and that building with care, quality, and responsibility is non-negotiable. But in Ms. Wang's view, there is plenty of room for improvement. Her story doesn't speak for everyone, but it reflects a reality that still exists for some. Families like hers still live in unsafe homes, left vulnerable to the next devastating earthquake. 但是后来还没有地震啊，只有等地震来过垮了一阵才知道。When expected support doesn't arrive, it's understandable why some people might feel let down by those in charge.